1953年，这是我们新中国成立以来的一个划时代的年份，因为在这一年的七月，历时近3年的抗美援朝战争正式结束，中国人民志愿军远赴异国他乡的作战行动呢，终于获得了胜利。志愿军司令员彭德怀元帅后来评价，西方侵略者几百年来只要在东方的一个海岸上架起几尊大炮，就可以霸占一个国家的时代是一去不复返了。而在今年的国庆档，由陈凯歌导演的《志愿军雄兵出击》将正式上映，真是让我这样的新中国战士爱好者是好等啊！与以往描述这段历史的电影不同，作为抗美援朝胜利70周年的战争巨制啊，志愿军将会从全局视角展现整个抗美援朝的战争进程，再赋予多个志愿军战斗英雄的故事呢，还原当年的半岛风雨。那为什么70年之后的今天，我们要纪念抗美援朝、纪念志愿军呢？哎，因为这是新中国成立之后的立国之战，是志愿军御敌于国门之外的扬威之战。当年的美国老师自视天下无敌啊，悍然侵略朝鲜，也无视中国政府的警告，跨过了北纬38度线。他们的飞机呢，更是飞抵我国上空，轰炸了我们的边境城市丹东。那说白了，美军呢，根本不把新中国放在眼里。你要说美军狂，他确实有这个资本。按照美军当时的装备水平，其一个师大约18000人，配备了3800辆汽车和72门大口径的榴弹炮。除此之外，还有149辆坦克和32辆自行高炮。大家可能对这个数字没什么概念啊，我们来做个对比。按照编制呢，解放战争期间国民党五大主力装备的大口径榴弹炮总共是60门。啊，注意是五大主力啊，相当于是5个军。但是他们的编制之内呢，没有坦克，也没有自行高炮。也就是说，光凭重火力这一项，美军一个师啊就超过了国民党五大主力之和。再加上美军有强大的海军和空军，后勤也是非常逆天的，弹药几乎就是无限的。而志愿军不仅在武器装备上要远远落后于美军，后勤运输呢更是遇到了前所未有的挑战。不仅是武器弹药要顶着美军的轰炸送到前线，粮食也只能从国内调运，因为朝鲜地狭，老百姓连养活自己都难，何况是供应几十万大军作战呢？所以说志愿军在朝鲜面对的是一个完全陌生的环境和一个前所未有的强敌。但是敌人强又怎么样呢？就像我们刚才说的，美帝侵略朝鲜，轰炸丹东，如果不把他打服了，将来他很可能会以朝鲜为跳板进攻我国东北，重复当年鬼子侵华的旧路。因此在综合考量之后，中央决定成立中国人民志愿军，由彭德怀司令员率领，于1950年10月19日跨过鸭绿江，开始抗美援朝作战。正如我们的志愿军军歌所唱啊，雄赳赳气昂昂，打倒美国野心狼。而志愿军雄兵出击作为抗美援朝胜利70周年的献礼之作啊，无论是战争场面还是剧情编排都是不用担心的，毕竟有81电影制片厂参与出品的战争片都是精品。而作为华语影坛的领军人物啊，陈凯歌导演也坦言，这次的志愿军是他从影40年来最难的一次拍摄。就像我们刚才说的，抗美援朝是一场扬威之战、立国之战，这样的具有历史厚重感的题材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挑战。除了要在剧情上尊重历史、讲好历史，还要还原炮火连天的战场，描述好最可爱的志愿军战士。而且由于抗美援朝的意义非凡，要想刻画好志愿军战士的形象，演员阵容上是绝对不能马虎的。参与演出的演员不仅要多，而且要精。当然有陈导坐镇，群像戏的拍摄肯定是不成问题的啊。我非常看好的一点呢，是剧组这次啊大胆的任用青年演员，因为当年的志愿军战士好多其实就是年轻的小伙子。当然要想进入志愿军剧组，吃苦受累是少不了的，拍摄过程中还要顶着各种爆破场面冲锋，流血受伤肯定是家常便饭的了啊。担任主演的辛柏青就透露，拍摄过程中陈导要求所有人要当自己是真正的战士，战术动作、专业术语乃至个人的精气神都要向当年的志愿军英雄看齐。这才是志愿啊，人民军队是这意思。预备，1、2、3。大荧幕上呈现给观众的青年男演员必须要有阳刚之气，因为雄兵出击要的就是力拔山兮的气魄。中国人民志愿军临近国庆档，这部志愿军雄兵出击将会在9月28号正式上映，这是我在假期中的必看佳作啊！喜欢新中国战士的同学们呢，也绝不能错过。至此抗美援朝胜利70周年之际，向志愿军致敬。中国人民已经站起来了。The Chinese people have arisen.